就是大家还愿意在这个时候来做这种事情，平常都是学生来不想听这种东西，对，我除非老师逼我听的，否则我们都在鬼混的时间。那今天跟大家分享，我不知道大家听过，应该我很少跟大家讲这样的题目。其实我提的分享的是我创业的故事，然后还有我现在到底在做什么事情，然后有一个产业是那个什么叫数位媒体的这个产业，跟大家分享。那所以今天时间差不多，我也希望在40分钟内，然后跟大家讲其实我们是一个很特别的团队，我们在交大创业，我们以前创一个你们应该没有用过的一个网站，然后创到现在，后来我们改装，我们做了很多事情，来跟大家分享这个故事，然后这是我今天会讲的东西。那第一个是讲到梦想，大家有没有想过来听演讲，应该有想过自己到底要做什么事？念交大的时候，你一定觉得说到底有什么梦想？其实，我记得我印象很深刻。我那时候高中毕业的时候，我们一群同学进交大，我就跟同学说，我们的那个到底有什么梦想？其实没有人说得出来。对，所以我们都开玩笑，说要找那个，其实有个电信系的同学，我们就跟他说，你可以做一个简单一点的事情。然后说什么事？我说你要帮我们研究为什么我们那个以前的 cable 有锁码频道，然后研究怎么把那个锁码频道给它解开。然后你们电信系应该会学会这些这样子。然后反正就大家有很多想法，我觉得大家小时候可能完全没有这样的想法，可是我们基本上为什么这个世界上会希望大家多跟很多人交流？因为当你跟很多人交流的时候，你的梦想就会出来。就像我们以前在那种大学的时候，高中的时候整天可能就想着怎么样。一些那种古鲁的思想，对不对？可是如果你可以跟很多人接触的时候，你想法都不一样。这个机会是这样，就是说我不知道你们现在跟以前不一样。以前的男生是不能随便出国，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就是在我这个年龄，如果你想要出国参加毕业旅行，不可能。男生要出国一定要有正当理由，所以我印象中我大3、大4的时候，做一个正当理由去参加那个国外的学校的英语班，然后取得一个正当理由去美国玩的一个暑假。我叔叔在美国，所以玩一个暑假之后回来跟我妈说很开心，我印象很深刻，我把所有的钱都花掉了，然后卡片都刷爆了，然后回来，然后我还记得一张明信片给我妈，我妈很生气，因为明信片就是一张美金的那个明信片，然后我妈花了钱给我，然后第1年玩得好开心，回来之后就跟我妈说我明年还要再去，我妈问我不可能，因为好像花她30万左右的钱，然后不可能，那怎么办？我觉得一直研究什么方法可以去美国，可是不要花钱。所以我就想到一个方法，就是参加实习的计划。这是我在 IBM 的，我硕医生硕2的时候去 IBM 的矽谷实验室做实习。那时候那边的矽谷实验室很荒凉，后来Cisco 买了很多的地，然后那是一个 IBM 做 DB 图的产品的一个实验室。然后我在那边做 intern 做了9个月，是一个非常悠闲的9个月。在那9个月认识很多人，很有幸的在那遇到了那时候2000年的 Internet bubble。所以 Internet bubble 做什么事？是股票涨很多，然后我叔叔每天很羡慕我，为什么？因为我会写 Java 程式。为什么？因为我叔叔是航太的博士，他学的是直升机，可是直升机在他拿到博士的时候被证明是一个不安全的交通工具，所以他就没有任何好赚钱的事情。所以他后来发现整个矽谷都在做什么？都在做软体工程，然后就跟我说学 Java 很好，因为我看我叔叔的书柜一整柜都不是直升机，就是讲 Java、Python， 讲一堆书，问我说你会吗？我叔说。管他会不会，然后我考到证照就去上班了。然后那时候2000的印象是你会写程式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经验，所以我在那时候很开心的时候学会写程式这件事情。然后我们在 IBM 遇到那个 Internet bubble，包括在美国是一个非常，如果你经历过，你就发现这是一个非常恐怖的一件事。我大概讲一件事，就是我在美国无聊的时候看到我叔叔架上那本书，叫做《白痴玩股票的书》，我就看了一下，就股票买就会涨，涨的就要涨的时候买，要跌的时候卖就会赚钱，就开始买股票。就在餐桌问我叔叔说：“请问一下要买哪只股票？”叔叔说他有朋友开的公司还不错，就报了一个股票代码，忘记那代码什么名字。CLRN 是一个交大集团开的公司，在纳斯达克 IPO。就我买了股票之后，1个月那个股票就涨1倍。然后我回来之后，然后我那天我就睡不着觉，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说我还有10个月在美国生活，那2的14方是多少？就是1024倍，所以我就如果投1000块进去，我就会赚100万回来，对不对？说法对不对？
结果那时候在美国都没有什么吃的，都拿所有钱投股票里面去。所以在我回台湾的时候，印象深刻，我7个月之后回来，因为我没有做满，我就回来那时候3月底的时候回台湾，那时候我的股票的账户有4万美金，那时候在以前学生也是一个非常棒的金额。那我 IB 的薪水很低，那时候被人家骂说是低薪劳工，所以我那时候1个月只有2000块美金的薪水，在美国在矽谷是低薪，现在应该有5、6千块。然后，可是我花了4万块之后，那个4万块股票在1夜之间就变成0了。反正为什么变成0？因为你就是很多财务操作去学的话，反正就是融资啊，马上买的，突然有一天所有股票都变成废物，就这样子。然后我的4万块在我应该是阿扁当总统那一年，那一天选上总统没几天，就是开始跌，就是那种阿扁害的。然后整个一天就 bubble 了，所以那个之前给大家看一个影片，这个影片是2000年，应该是我回来之前，那时候E*TRADE是美国最有名的网络券商，然后那时候鼓励大家上网买股票，你可以省下手续费，然后那时候的经济的荣景非常高，他们炒了一个 Super Bowl 是美国的那个超级杯的那个美式足球赛的时候，他会播广告，应该是30秒应该要200万美金左右的广告费吧，所以他们就拍了2000年那个股市 Internet 很旺的时候开的广告是这样子，我看看是不是可以播的，可以点一下吗？可以帮我点一下那个，对，点一下，对，啊，对，好，开始。好，那这看那个跳舞对，30秒钟。好，这意思就是说，那时候跳舞跳30秒，花200万美金，然后要怎么管理的钱，就这样子。这就是那时候的广告，为什么那时候怎么玩股票都怎么赚钱嘛，所以就是那种存在一个很欢愉的气氛。然后跳舞花200万美金，收获的没什么，就是反正要赚都有嘛，对不对？就是大概这种概念。然后到1年之后 ，Internet bubble 破了之后，那时候其实我印象最深刻，我看过最瞎的 IPO 的文章叫做3D Shopping.com。他怎么说？说哦，他所有的商品会把它做成3D model， 然后可以上网，出来是就可以进 IPO， 因为它有叫 IP， 它有个网址叫3D Shopping.com 的网址。反正类似这种外科技公司很多，然后到2001年的时候全部崩盘，然后那是那个投资在1年后出现的，大概。他叫我们聪明投资，有没有？这一样 Super Bowl 的影片，结果这一年因为那个 bubble 的时候破灭之后，全部都死掉。印象深刻，股票崩盘那天玩笑大。我从那天晚上知道股票大跌之后，我的4万块变成0的时候，我从那个电子研中心走回那个宿舍，刚住研医社，那个心情真的是超到爆炸。那时候如果手上有刀，就把杀了，对不对？就是4万块就没了，很后悔我当初没有回台湾第一年去买台车的，买台车至少车子还在，现在没有就变空的。所以那时候包括全部都毁了，我印象很深刻。我那时候2000年回台湾是想要做一个大矿的公司，结果没有人相信，每个人都跟我说大矿公司发疯，就是完蛋，不可能会起来。对，那我这当然是一个很惨的一件事。可是那时候2000年的时候，我听了 Bill Gates 一句话，我把它记起来。这句话到现在都还有用。他说什么？他说，如果你看一个产业，认为它3年会疯狂的发展，你一定会疯狂的投资，可是你会看错它3年后的发展。为什么？因为其实不会发展这么快。可是过了10年后，你会发现，哇靠，全部都改变了。最有名的例子，2000年很多人做什么？最有名的人做电商叫梦想家。你知道梦想家的公司谁做的吗？追梦的.com，叫车文茜做的。他做的梦想家，你们应该知道他以前做过电商，然后倒掉了，因为没有人要买。那时候谁要用电商？因为他以为什么？以为那个.com公司马上就会赚钱，结果他投资之后失败，失败怎么办？就倒掉了。可是10年后，大家是不是都在往那个东西？对不对？可是陈文茜以为3年投资会疯狂的成长，可是大部分都不会。
这句话该送给谁，你知道吗？送给那个吴宗宪。为什么我会送吴宗宪？因为吴宗宪以为 LED 会疯狂的成长啊，所以他投资通常因为认为3年后会回本，结果有回本吗？没回本。然后呢，可是等到10年后，我们班所有灯都是 LED 灯的，对不对？现在还过了5年还不能验证，再过5年，所有新的灯都会是 LED 灯，不会有一般的灯。所以这是我觉得那时候有一句话，觉得其实很多产业其实只是发展的太快了，然后大家疯狂的投资，可是不表示它以后不会成功。所以 PC 用做什么事 ？PC 用在大家都想投资的时候做电商。对，我印象很深刻。我们教到我不知道你们有的资工系的话，我的实验室老师我是跟袁老师，袁宪明老师，他是我指导老师，我们老师就是一个很轻松的人。对，他做什么事呢？他在02年的时候去创了一个电商网站，叫做那个叫台湾装潢网，在那时候算是跟 PC 用齐名的网站。那后来为什么收掉？因为他老板说做这个也没有用啊，因为你赚没多少钱，我去盖房子，一下就快点可以赚2亿3亿，你干嘛做这个电商网站？所以他这样可能很后悔，为什么当我继续做可能赚更多？大家都会低估这个发展，所以那时候就开始想说，到底我其实回来的时候会有很大的一个很大的难过，就是说，到底我想不想继续做这一行？我在2000年回来之后，我念博士班，我做什么事？我第一学我去修了 IC 设计的课，我不知道那个课程其实不适合我学，因为我根本就没有学过硬体的课程。可是那时候大家都跟我们讲说，有一个公司叫联发科，超好赚钱。那时候叫设计什么？研发员设计 CD 用的晶片。然后我就去修一个老师的课，那是龚文渊老师在开的晚上的班，然后我就开始在画图，好累哦。然后老师就第一天就跟我们说，你们认真学，班上90分的我会写信推荐信，直接去联发科上班。听到就傻眼，然后就开始画图了哦。我画完之后，第一个作业应该是个 CPU， 画一个小小的 CPU 吧，还是memory matrix忘记了。教老师写的到没屁用，因为老师说你怎么不知道2条线不能平行？我说老师，我们以前没学过。我说你什么系的？我是资科系，我是资工系。资科系没有学电子学，也没有学工程数学，所以我对那完全不懂。我就跟我说，可是老师，你这成绩不好，顶多去公务员上班。就说哦，算了，还是不要做这一行。可是那时候就有想过说，我要怎么样去改行？因为那时候觉得我们做 IT 这里很赚钱。可是那时候如果坚定去的话，像赚10年也够了。那时候没有坚定的，就没有学。所以那时候我就想过，那创业，创业其实有一个道义先生，道义先生做一件事情。他做什么事？就是他告诉你说，当你有个想法的时候，你要大声跟别人说，然后开始有个计划。有计划之后，你要积极的去做。然后呢，在这过程中，你遇到很多的贵人，因为你跟别人讲说我要做什么，就遇到很多贵人。可是很容易就会失败，需要自我表达。这是他们的梦想的这个5部曲。等一下的我的演讲中的题目就会依照这个5部曲跟大家分享。那一开始就是我要创业，其实。会讲到 Web 2.0，差不多在04、05年那时候开始起来。有个名称叫 Web 2.0，什么叫 Web 2.0？就是把一些 Web 以前新的东西合起来的 Web 2.0，它有一些最有名的例子 ，YouTube 就是 Web 2.0，因为大家叫 User Generated Content。无名小站就是 Web 2.0，因为你要写部落格，会写做项目。然后 Payment 也是2.0，有 PayPal， 有一些 online 的 Payment， 它把很多的事情都把它变成手机也是 Web 2.0，因为那以前的时候并没有手机的这个可以去。把它提到 Web 2.0，那我什么时候听到这个题目呢？是我们有一次实验室的 meeting， 应该是我2004还是05年，我一个学弟在报告，那个是一个礼拜3的下午，应该是在公司馆的2楼的教室，印象深刻。我这边睡午，其实我当你博士生到了一个年纪之后，大部分的 meeting 都在睡午觉。然后那个天气真的超热的，热到一个爆炸。然后我学弟来演讲一个问题，他讲说，现在最红的 topic 叫 Web 2.0。我就跟我学弟说，那都是老套，这个 .com 就是bubble，不要浪费时间。然后隔天，然后我就觉得继续睡我的午觉，然后反正我只要座位在老师的后面，老师就不会发现我睡午觉。反正都到博士班学长，应该没有人会刁，因为我们的实验室那一届的学长很多都毕业了。然后礼拜3是我们的 meeting 日重头戏，并不是要 meeting， 而是 meeting 完毕的时候要从那个科学园区的那种园区生活杂志挑一家餐厅，我们博士生会去聚餐，这就是我们每周3重头戏。但是我学弟在讲一件事情的时候，我醒来了。他说那时候有2家公司，一个叫 Delicious， 一个叫 Flickr。我不知道你们应该有听过 Flickr， 可是应该没听过 Delicious， 因为那叫美味书签。
每天做什么事情，就把你那个以前我的最爱 upload 到网络上面，需要一个程式可以 upload 我的最爱，所以把我的最爱 upload 到我的最爱去，你就会发现，跟你一样喜欢这个网站的，他也会喜欢其他的网站。所以如果你喜欢一个很特别的古典乐的网站，他告诉你说喜欢这个网站，其实也喜欢哪些网站，就让你带你到一些你以前没去过的网站，可是是你很有兴趣的东西，它叫美味书签。当然概念是这样子，然后卖给雅虎是10到15个美金，差不多3亿台币左右吧。那时候价格是天价。然后 Flickr 是什么？Flickr 就是一个相簿网站，就 upload 相簿这种网站卖多少钱？卖了30 million，差不多9亿台币吧。所以我学弟报告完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就跟我学弟说，我就醒来了，跟我学弟说，晚上一起吃饭，我觉得应该很嗨吧，因为实验室那个博士班学长们的聚餐，他竟然可以参加。我就跟学弟说，我们今天不要跟他们去吃饭，我们到那个旁边的餐厅，你去吃，应该去吃摩斯汉堡。我就跟他说，什么？我跟他说，这个烂烂的 Delicious 可以卖3亿啊！我说我们要来做个中文版，也许可以赚3000万就卖给雅虎3000万就好。我是跟他讲的卖3000万这件事情，我们大家听起来觉得很有道理。为什么？反正赚英文版卖1亿嘛，3亿嘛，那我卖3000万也觉得蛮好赚的，所以我们决定去创业。所以我们那时候决定做一件事情，就是我说每礼拜三实验室 meeting 之后，我们就来聚会讨论这个创业的事情。我们不要再参加那个没有用的聚餐活动，所以我们就实验室，我们就每天就是开始讨论。就这个实验室的那个周3的聚会，我们聚会了1整年，什么屁也没发生。学弟刚刚开始动作，学弟说好，有空我就来做，结果大家都没空，就这样子。然后过了1年之后，这创业计划有点失败。当时想做什么？想做一个中文版的Delicious，我就跟我学弟说，我帮你找一个 open source，把它改就可以上线了。反正讲很多，因为做了很久都是没进度，因为创业最难的一件事就是开始做。大家都现在创业，我想做什么事，大家也可以开一家鸡排店，对不对？鸡排店也有机会，也可能会赚钱，可是要开始是最难的一件事情。所以怎么办？所以我们就让我开始想要创业的是这件事情，然后我们开始想要怎么样开始做这件事情。那我们因缘机会开始做了，为什么？就是我以前很瘦的时候，其实并不是我一直都这么瘦，是那时候刚好减肥成功了。就是那时候我们做的是，我们运气很好，说我们有一个暑假刚好，这是我旁边这边是当时简报的学弟在这边，现在已经到飞速上班去了。他跟我说，他女朋友这个暑假要去大陆找他亲戚，我说赚到了，那我们这暑假都没事做。然后我说，那我们开始可以当做我们计划中可以付诸实现，因为我学弟就是一个被他女朋友牵着手的一个同学，他现在到现在他女朋友变他老婆，还是被他牵着走 ，OK。然后他说那怎么办？那我说，可是我们2个人不够写，那我就问我同学，我的2个同学，实验室学弟说，你要不要一起加入？然后我说你暑假干嘛？他说暑假要去那个教务处打工。我说为什么？因为教务打工只可以领钱，可是不用做事。然后我说好，那多少钱？他说1个月可不可以赚2万多，2个月差不多4万。然后说给你5万块来帮我们写程式好不好？他说好啊，那个听起来比较有趣，再来帮我们写程式。所以这是我那时候外面租的一个房子，我那时候自己有个很小的公司，接案子的公司，然后我们有个小会议室，我们就在这个会议室花了1个暑假做了第1版的程式。那这是促使我们开始的第一件事情。我们就做了第1版的，那个叫放屁.com。为什么叫放屁.com？因为那叫我们想要做的是，大家可以扫命的文章，可以推文，推文之后热门的文章是哪些是最热门的？为什么？因为在那个时候，你很难在网络上找出什么是网络上最热门的新闻。所以你可以找到无名小站最热门的新闻，你可以找到匹克邦最热门的新闻，你可以找到那时候苹果也有苹果日报最热门的新闻，可是你不知道哪是超级热门，你要没有一个什么 internet 的 post 就告诉你。网络最热门的事情，所以我们就做一个叫放屁.com 这样子，又叫放屁，因为又比较 pushfun.com， 推文很有趣。pushfun 为什么很有趣？因为我那时候很喜欢吃一家那个天人名茶叫吃茶趣，就是喝茶很有趣。那我那推文也叫 pushfun.com。后来我同学跟我说，那个 pushfun.com 太难记了。那他说最好能够找4个字以下，4个字以下在2001年的4个字以下的 .com 种类，在2001年被买光了。然后我找到一个上游一个人。然后呢，他就说我们叫 PFUN、P 放或什么，就后来终于大部分都被买走了，找到放屁.com没有人买，我就写信里面人跟我说，我跟他说我有一个取消计划是叫放屁.com可以卖给我，他说
没有便宜这回事，大家都会照规矩来。什么叫照规矩来？就是租1个月10块钱美金，买断100块美金，我说那么便宜哦，然后买断是1000块美金，就租的时候是10块美金，但你要买断是1000块美金。我们就一开始帮他租，就让他买下来，就放屁打上4个字，懂没？对，然后我们就花了100块美金，应该是1000块美金跟他买，租了1个月只要10块美金，其他还是很好赚。所以这是做我们第一版就可以让他推文啊，这个很开心，就是那时候我们做的第一版。那这个版网站抄谁呢？抄美国一个很有名的叫 Dig.com。Dig.com DIGG.com 现在已经常在用了，可是那时候是最有名的网站。我们跟他网站抄做了很多项呢，唯一的差别是左边移到右边，右边移到左边。然后呢，这个按钮这种 CSS 做的，我负责写 CSS， 其实搞不懂他写那么复杂到底是干嘛。最后怎么样？最后我就把他的 CSS 抠过来，跟长得一模一样。这是第一版。然后为了展现跟它不同，所以我们在右边做了一个很大的那个影像缩图的，就是网页缩图的功能，让你大概知道右边长什么样。然后我们加一个叉叉，那我的意思说，你如果按叉叉之后就会缩起来，然后就变一个短，感觉你看过一样。然后这叉叉功能是我们独创的，但是后来发现根本没有人按那个叉叉。这是第一版的网站，做完之后就觉得我们在暑假才到8月20号做完第一版就很开心呀，做完。可是后来第二版怎么样？第二版就觉得说我们要继续改，我们就想这设计真的很迷人，找一个专业的人设计。我们找到我一个朋友，这朋友从哈佛回来帮我们做第二版的网站。那如果你会觉得这个网站会觉得很奇怪，怎么这么红，你知道吗？为什么那么红，你知道吗？因为那时候那个同学，那个我们认识的朋友在参加那个红衫军的活动，所以他做的是红的 ，OK， 做网络是红不拉几，然后就做一个这样子的版本。8月底我们就换第二版，把这个 UI 变得套得比较漂亮。然后他觉得放屁很像那个放屁的意思，所以他们就不好意思写屁，就把它放在爆火这样子。这就是那个暑假结束的时候，我们就做第二版。做完之后，其实市场上有个很大竞争，叫黑米 Daily， 叫黑米书签。我们是clone Dig.com 的概念，黑米书签是用美味书签的概念去做一个黑米书签，我们是非常竞争的对手。然后可是我们没有，那时候没有决定要launch，为什么没有launch？因为黑米书签在市场非常的火红。那我们觉得，如果我们退出，我们就跟别人竞争，所以我们就开始想说，可以加什么功能在里面。对，我学弟跑过来跟我说，所以我们那时候到那时候，到那时候我们就再继续做了超半年的时间，怎么做？我们在实验室每周5见面。为什么？因为以前实验室每周5的干嘛都准备回家嘛，所以我就跟我学弟说，每周5跟每周6，每周5跟每周6起程式，我们就开始帮他改版。然后那时候最红是什么？最红是像 iGoogle 一样。首页可以客制化加什么东西，然后我就问我学弟说这个功能很难吗？我就说没有很难，我们就把它加进去，所以我们把我们首页变成是一个类似 iGoogle 的东西，你可以自己做 template， 可以改一改，也觉得还蛮炫的，就做一个这样的。所以那时候人家3月中的时候，人家问我说，我们把它正式上取的时候，人家问我说你这个网站是什么？我们说这个网站就叫瞎子摸象，你爱用什么功能，那是什么网站，就这样，所有功能都集合在一起。然后那时候有一个 Happy Web 的活动，我们在那活动上取。为了学习美国 Web 2.0网站的精神，它有一个设计是你要注册账号的时候，你要先申请，申请好之后怎么样？先留 email， 然后我时间到了通知你来建账号。我是预约制的，不会随便开放。那时候很流行这样子的网站。结果我很开心的让取之后，我就说现在应该有几千个人要预约我们网站，结果我们就很开心一起去吃个饭。回家之后发现只有30个人预约参加活动的。就是第一代的这个情况，然后推出之后，其实老实说，我们还蛮犹豫的。这网站做出来，我印象很深刻。我们在这个侧边放了广告，热情推荐我们朋友的东西，把它放了 Google 广告， Google 广告搞了1个月，可能才收了10块美金吧。然后我说连我们吃摩斯汉堡的钱都没有，然后很想要把它收掉。那时候其实觉得不怎么样，可是好巧不巧的时候，会遇到一件事情，你会让你把这个计划大声的跟别人讲，发生什么事情呢？上了报纸，你知道吗？这是一个非常疯狂的事情。为什么？因为资策会那时候要推广 Web 2.0的这个事情，所以 Web 2.0的还要推广2.0的网站。然后呢，我一个朋友在那边做事情，他就跟我说，大家马上要把那个记者要采访我们的计划，可是我看你网上做的还不错，你可以给他们采访嘛，我就采访。所以那采访的结果就是要上电视说，推网跟省钱吧2个网站要进军矽谷选秀。为什么？因为那时候资策会安排什么 demo 的活动，就连参加矽谷的 demo show， 资策会帮忙出钱，然后资策会就说 OK， 推网跟省钱吧会参加矽谷选秀，可
可是会吗？我觉得根本就不会，因为我们根本不可能上台就跟你讲说，我们是一个集大成的克隆城市，把一堆人都克隆进来，变成是一个综合型的网站，那也不能上台嘛，对不对？可是我们其实因为这个新闻之后发生了一件事情，什么事情？因为报纸是一个新闻的源头，隔天就有电台说要访问我们的创业故事，我说哇靠，最好只有创业故事。然后因为这报纸一上线之后，网站流量突然就大增了，然后就变得哇，好像很多感觉很红这样子，就是一会大声说出来，这就完蛋。然后那个校长就很高兴的跟我们说，因为校长那时候苦恼那时候新校长上任，那时候无名小站的事情是前一个校长搞出来的，也让他造成很多麻烦。他觉得说他想要创类似无名小站的东西，所以校长很开心的跟我说。他说我一定会挺你们创业，然后告诉我们不要担心钱的问题，因为学校交到了很多校友非常有钱，然后他一定会赞助你们的。对，然后后来才知道他讲那个很有钱的校友就是我们的那个校友会的薛明志董事长，然后他真的很有钱，可是家大业大家要继续养，就没有办法投资我们。所以那时候有新闻，他就讲说能写很多非常棒的故事 ，OK。然后我朋友有问你写说。推流网最大的优势是把复杂的论文深入浅出地应用在入口网站的建制上，为网络使用创造量身定做的搜寻引擎，这是推流网最美的地方。对，这是那时候，所以那时候网站都也不叫推网。做出来之后，我们就开始想要创业。创业第一天，交大校长跟我们说，他会把交大最好的育成中心的办公室给我们，就是这一间。因为就是在那个交大系统计划里面，这个空间最大的挑战就是，但是这种第一天拍照，所以那桌子都还没有列好。然后上面有个窗户，那是唯一的窗户。然后呢，窗户是后来，可是我们那时候最红的是，我们那最红的是王建民，你知道吗？所以我们大家都会在办公室看王建民。看到后来隔壁的老板就来跟我们说，你们到底在这公司在干什么？整天看棒球都不做事，都要你管就做老板。然后就很生气的跟我说，他说我希望你们能够做一件事。他说我出钱把那个窗户封起来。我说为什么？他说因为你们每次吵我们之后，让我们员工都不能认真上班。然后有些那隔壁室的同事，我们有些朋友去那边做国防役，然后那朋友听到我们在看棒球，他会走过来一起看。然后老板就俩口，我说他要把那个窗户封起来。从此我们连气床都没有在这个窗户里面。跟大家讲，以风水学角度，这是不能用的办公室。如果你要创业，一定要搬走，这种是很危险的，因为没有窗户，然后就不会流通。反正这是个人的忠告啊，反正就是做第一。那我们积极的做事，我们就开始改版。我们把它变成是放屁，对不对？我们自己的 logo、UI 出来圈，自己的 UI 大家可以推荐。然后我们有把很多的功能拆成不同的产品，因为我们认为我们是一个像雅虎一样一流的企业，应该有不同的产品。所以我们推流网、哈布罗、金源、我豆瓣都在一个平台上面。我们很快就成为这个推流网站中的市场的领先者。比如说呢，收发在那个时候做得还不错，市场第一名，可是还赚不了钱。可是呢，我们想说，我就跟我同学举例说。我们做了这么多，我们是要找一些可以吸引更多人，因为看文章不是每个人的兴趣嘛。然后我就看，然后我学弟跟我说，每天看一个网站，这网站它是一个美国人做的新闻网，他把所有新闻网的标题放在一个页面去做，所以我们就看，我就觉得这不错。我问我们要做多久？我说2个礼拜可以做完。我们做了2个礼拜，做个新的叫新闻头。然后呢，我就跟我学弟看报纸的人数也很少，年轻人不看报纸。那我们说什么？我们要做什么？我们要做交友。我跟我学弟说，既然做交友，然后在美国最红的交友网是什么？叫 Facebook。我说那我们也可以用 Facebook。然后我学弟就说，这可能比较久的，要1年的时间。我说好，没关系，我们这总是1年做，我们怕1年就做出了 Facebook。那个叫放逼妈几吧，我不知道怎么样。而且我们为了做，我们说我们叫台湾风格的 Facebook， 为什么？因为我们需要有一个首页，所以我们就要有一个首页。首页还找正名字叫妈吉之星。我印象很深刻，我们还打电话跟很多人讲，我们第1期的妈吉之星。现在一个很有名的创业网站叫做奖金猎人吧，他的创办人是个女的，创办人是还蛮正的。然后那时候我们就打电话给他说，你可不可以当我们骂几之星之类的？然后要有正妹，要有 APP， 然后就非常反正很有趣的，就做一个版本，而且做的还不错。我们还找了艺人，这是1976年这第1版的艺人，到最后我们还有5月天在放冰麦上面。那时候想法什么？那想法就是说，如果我今天可以做一个中文版的 Facebook。那也许在微博2.0时代，中文版的 Facebook， 那个eBay会来买台湾的 UB 的。那过了10年之后，也许 Facebook 会来买台湾的放屁马吉，成为它中文化的一部分吧。当时这样想，我觉得哇，也可以卖给他3亿之类的，所以我就做中文版放屁马吉。有没有人用？其实那还蛮多人在用，但是市场竞争
完全没有办法抵挡市场的